又到了东北晚上长达14个小时黑天的时候了，3点多就黑。看看昨天洗的裤子冻杠杠硬，放外边1周啊都干不了。这一场雪后，估计晚上又要降温了。蔬菜棚子里草木不生，被皑皑白雪覆盖了。这也是猫冬生活该有的样子。屋里烧着暖和的小火炕和火炉子，除了琢磨吃点啥，还真的没有啥活干。下菜窖，取萝卜，冰柜里还有预制的冻牛肉，给它打扫了，包大包子吃。农村基本家家都有个菜窖，从过去到现在保留的习惯。萝卜、白菜、胡萝卜、土豆子放这里就是天然大冰箱。这场雪不会化了，也真到时候了。老公在那敲棚子上的雪。我们这儿不种小麦，我家吃的是新疆面粉，包子、饺子、面条子、油饼，几天就吃没一袋了。泡上点裙带菜，给它凉拌上，葱草花也泡上一把。秋天做牛肉酱剩的牛肉终于消灭了，辞旧迎新。萝卜去皮儿，当然这皮儿也是宝贝呀。泡上酱油，爽口小咸菜。我忙得脚打后脑勺，李老三又在那儿补坚果呢，吃大榛子。皮儿薄馅儿大，我也尝一个。昨天用破壁机炸的南瓜糊很好喝，我让他今天试试红薯小米粥炸糊。五花八门的调料往里一搁，马上咱就开包。刚吃2顿饭不习惯呢，幸亏备足了苍口老面包，谁饿了谁就垫吧垫吧。一大盆子馅子，筷子和不开，戴上手套搅和吧。吃不穷，喝不穷，算计不到就是穷。手套我只戴1只，而且过后清洗接着用。不仅李老三，我也是会过日子会做饭的媳妇儿。我说今天的包子蒸大点吧，我老爷们饿了着急了。东北的山，东北的河，东北的包子真大个，大帘子小帘子都下锅，架上火，我去上个厕所。看我家这傻狍子，一天闲着就难受啊。棚子里铺大瓷砖，杀个猪而已，搞得像娶媳妇似的。招财红肠都不吃了，也等杀猪呢。换个纯钛筷子，颜值实力都在线。鸡蛋炒葱炒花，我觉得比肉炒的香。这米酒豆腐乳我们也爱吃。生活会奖励每天好好吃饭的人。亲们，看看我这个大包子咋样？够不够个？哎呀妈呀，都快比我的脸大了。网友说我咋吃也不肥，那是因为我基本上晚上不吃饭，饿了就啃一碎苞米，随便凑几个小菜。看李老三打的糊糊，哎呀妈呀，还真好，小米子都碎了。一咬直冒汁的萝卜牛肉馅大包子，味道必须是真好吃啊！老公说我这包子能卖5块钱一个，因为比5个小笼包还大。但是你们信不信，他在纠结吃2个不够吃仨撑得慌的时候，不知不觉第3个炫完了。今天破例了，这大包子我也吃了2。人一生最好的福报就是能吃能睡能笑，希望和我一样，你们也都占了。